来哪里？什么东西？来这个地方，椅背，你看看，看不到后下面，哪里？这里，我在很里面。哎，那是淡菜不是吗？它淡菜跟小椅背哈，它虽然是长得一样，可是这有大小种之分。哎，大哥，这个只有这附近才有的吗？马祖这边才有吗？我们这马祖四乡五岛都有。哦，对，哦，真的哦，那所以台湾就叫孔雀蛤，这边就叫做椅背，对我们福州话叫干娘。好难听哦，好难听啊！再讲一遍，干娘，你干嘛？可以了吧？耶！呜，大章鱼，等一下，我有点怕。哎呀，你把它勾到了！哎呦哎呦，阿姨。哇，被你勾住了，勾住了！我们还好有这位英勇的大哥，然后我们会碰拖吧。原来你跟我讲那风筝章鱼在海里面就是真的章鱼啦！现在刚好是农历的大潮，我们可以去我们东莒的冰箱去弄一些海产。这些很多海产啊，台湾没有的，我等一下带你去看。你说这就是你的冰箱？对对对，上面就是我们的冰箱。你的厨房。哎，没，是冰箱取海产的地方，取海产的地方，对对，就是现捞，对，现捞现捞。哎，厉害了，潮间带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哎，那我去换个鞋，我等下就马上跟你去，好不好？来来，带我去，带我去，走走走，来这边来。和许多海岛居民一样，潮间带呢也是东莒人最爱的天然冰箱。船老大表示，想要雄气海鲜，大退潮时来溪流与浮现的鹿连岛立滩准没有错。船老大向我保证，这片潮间带绝对是满地宝藏。哎，这里真的是让我太开心，我整个人兴奋到不行。而且我刚刚看到有一个东西啊，长得像果冻一样绿色绿色，我一摸它的喷水。哦，那个叫海葵。海葵可以吃吗？非常好吃啊！哇，太赞了！就是这个东西。你煮煮煮煮煮煮，哎，哦，喷水！哇吼！你看，炸弹开花喷水！呜呼！什么？这炸弹开花能吃？就连吃遍大江南北的我都还是第一次听说海葵可以拿来当海鲜吃，不知道这海葵吃起来是什么样的滋味呢？大哥说，在马祖早期物资缺乏的那个年代，当地人称为地乳的海葵，可是相当美味的家常菜哦。这什么？这也是海葵？是不同品种了吧？刚才那个海葵，这个也是海葵？对，它有两种不太一样。你看这个旁边，这也是海葵。还有这个透明的，这个是不是刚喷？喷水的海葵嘛，哎呦，真的，这你看，只是大跟小而已，所以这个都是可以吃的吗？对，可是要长这么大才可以吃。好，那你把它挖起来。这里真的是冰箱，你看，哎呦，各位，开始喷水喽，呦呦呦呦，你不觉得它可爱吗？太可爱了，哇，我喜欢这里。所以你们住在东莒的人，只要花三十分钟想要吃饱没有问题嘛，哈。对。这好吃是不是？弄起来，对，这可以生吃吗？这不可以生吃啊，那个栗子可以生吃啊。对不起，因为我主持节目有一种瘾，就是喜欢生吃。嗯，所以这个要拿来怎么弄呢？这拿来炸跟煮汤。炸？哎，你看，我又看到一个螺了。你看，这里是不是冰箱？对不对？随便都有，而且有一大堆的。我觉得我看到好多东西哦。不过有没有什么大的？大的这个可以生吃啊。那个利罗，哪一个？那个石头上的那个，白白的那个，对，白白那个，这个可以生吃。哦，来来来，那我们就去拿。鸭子哈，哦，它年代对对，哎呦，这样弄，来来来来，可以把它弄出来。哎，这个是叫什么？你说叫什么？这叫利罗，这叫利罗，对，台湾话叫千川。这有点像酒逼耶。不太像，因为酒逼它上面有一层一层一层。哦，对，你看它。它这里可以生吃吗？可以可以，真的。用旁边干净的海水洗一下。OK。怎么吃？这个直接用指甲把肉弄出来，对对。这样子把它抠出来。对对对，可以。这个刚吃的时候有点咸，因为海水很咸，然后就会很甜。觉得有点咸咸，有点甜甜，对对对。甜甜的从哪里来的？哎，它本身的甜度，咸的是因为海水。我只觉得很脆，很脆，有嫩度。然后咸咸的当然是海水了。对，我家已经开胃了。还有什么？赶快来找，快！嘿嘿嘿。
粗长的甜咸清脆的利罗沙西米，哎，味道居然还不错哎。船老大，这板地的海鲜我全包啦！找着找着，发现越来越多的螺贝类，遍布整个礁岩，到处都是石鳖、海葵、利罗、绒螺，数量多到让人看得眼花缭乱。才一下子功夫，我们就已经装满半桶的竹篓。不过就在这时，船老大又有新发现喽！哎，小马，这里有好东西了哦！来，哪里？什么东西？来，这个地方，椅背。你看看，它在龙洞下面，哪里？这里。我在很里面，哎，那是淡菜不是吗？它淡菜跟小鱼贝哈，它虽然是长得一样，可是这有大小种之分。这是小种的，这是确实是比较小，而且它的颜色不是黑色的。对，它在呈现酒红色渐层，有没有？不像黑色，而且它体积明显比我们孔雀蛤小。对，所以但是它们应该是同一颗的吧？对，同一颗，就是淡菜嘛。哎，对，小蛋菜。哎，大哥，这个只有这附近才有的吗？马祖这边才有吗？我们这马祖四乡五岛都有。哦，对，哦，真的哦。那所以台湾就叫孔雀蛤，这边就叫做贻贝。对，我们福州话叫干娘。好难听哦，好难听啊！再讲一遍，干娘。你干嘛？干娘，干娘。那哎，除了这么奇怪的贻贝，还有什么好的？啊，另外一个，我带你去找有点像库苏拉的手哦。哦，佛手。佛手、這個、对，这个就是马祖才有的。佛手的福州话怎么讲？干杯。不是，佛手的福州话讲跪搓。跪搓，福州话真的是秒懂我。好了，我们去找那个跪搓，好不好？来，就在那边是佛手，岩石上面对。库斯拉的手。除了在马祖特有的野生多毛怪贻贝，还有到处顶着小斗笠四处散落的海当盔螺类，现在居然连库斯拉怪手都出现，这潮间带仿佛就像弥漫着浓厚战地气息的海水战场啊！你看，佛手在这边，这是佛手，对，这是什么怪物啊？石壁上面看到没有？等一下，怎么把它取下来？可以啊，我们用尖的部分这样踩就可以了。真的？然后踩下来的话，就像这个样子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天哪！你看它那个真的像库斯拉的那个手，哎，这好吃吗？非常好吃，而且现在季节是最肥美的。这是大的还是小的？这算中等的，所以它们都是连体婴。对，都是连在一起。连在一起，因为我们踩的话，后面这个肉哈是最饱满的，所以越长的话越好吃，越肥美。好，那你赶快踩，先走。排列在岩缝边的怪异佛手，踩下来又立刻变成库斯拉怪手。船老大说，千万别看它外表丑陋，这可是马祖最刷嘴的下酒菜嘞。不过一会儿时间，咱们就收集到一竹篓的新鲜海味了。绿岛当地也有非常特别的章鱼风筝，到底有多特别呢？据说台湾没有，跟着我去看看吧。奇怪，不是风筝章鱼吗？怎么又有来海边？怎么成这样子？哎，风筝不在天上吗？但是章鱼是在海里啊，没有错啊。到底什么东西呢？有位大哥说呢，到海里面找他就对了。大哥在哪里？哎，在前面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出发，好不好？走。哎呀，奇怪啦，小马，我明明跟大哥约好要去找章鱼风筝，但怎么这绿岛风筝不是在天上飞，却要在海里抓呢？这也太诡异了吧！啊，先不管了啦，先来去跟大哥会合，再看看他葫芦里卖什么药。小马，然后我找到章鱼了哦，在哪里？在那里哦，在哪里？在那里，再过去一点，再过去一点，走。平时想要在茫茫大海中找到章鱼的踪迹可没那么简单，还好这回有大哥当探路先锋，竟然发现了章鱼的影子，相信章鱼很有机会成为我们的囊中物。只不过章鱼身形狡猾，是智商极高的水中生物，小马我要小心应付才行。
鱼，等一下，我有点怕。哎呀，你把它勾到了！哎呀哎呀，它已经，哇，被你勾住了，勾住了。大概这个章鱼算大还小？算小，这算小只的，对，最大的五六斤。我可以摸它看看吗？可以啊。等一下，哦，好可怕，那个，哦，那感觉，这个章鱼，章鱼的脚，哦，有它的吸盘，它的吸盘还在吸，还在吸。OK OK， 哇，这样可以了。找当地的渔民，你们在抓这个吗？对，啊，抓了要干嘛？抓回去可以卖，做成风筝，做风筝鱼啊，那个还有可以餐厅可以做。有没有哪个季节最多章鱼？整年一整年都有，一年四季都有章鱼，一年四季都有。反正它就在洞口里面。对对，还有的有时在，还是有在旁边爬，都在比较靠近岸边吗？对，都靠近岸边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一定要专业的人来了。这个还是有危险，对，这个不要扔到我身上了。啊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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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大哥一出手，章鱼就到手，真不愧是章鱼达人哎！大哥说，在海里抓章鱼，除了要感受海流之外，还要睁大眼睛仔细寻找，因为章鱼通常都会躲在岩石缝隙里，而且还会随时变换皮肤的颜色，和周围环境融为一体，实在是有够狡猾。虽然章鱼到手了，但是要怎么做成风筝呢？这位英勇的大哥，会碰拖盘。原来你跟我讲那风筝章鱼在海里面就是真的章鱼啦！各位，我也是罗志祥美人鱼，有没有？哎，大哥，这样章鱼这样多少钱？差不多三四百块哦。三四百块而已哦，哪里有？对，它这个是它的嘴巴，这里是会吐墨汁的地方吗？不是，嘴巴在这里，按墨汁是才从这里出出的。哦，从这里出出的，哦。这个我觉得算很小只哎，这个还小，这个还小哈。等一下，这个是要做成风筝章鱼吗？它有专门人在做的，专门人在做的。对，所以他们是要怎样？回去还要再处理。抓到的章鱼还要加工处理才能够变成风筝。不过这章鱼身体软趴趴的，是要怎么飞起来呢？原来这绿岛限定的章鱼风筝，其实就是经过风干日晒的章鱼干啦。大姐。这就是章鱼风筝哦，这有点像是一夜干的做法，是不是？这咱爱淡淡都是像安，像安尼啦，绿岛 Q 啦，对啦，像安啦，像安啦，像安啦，嘿嘿嘿。这都是爱安巧龟，巧龟吼，要把它每一根的吸盘这边呢，用刀子把它剖开来。其实做法有点像，就是在做一夜干的感觉。我个人认为，爱个屁哦亏，要有法多煎哦用。茶给我开才有法度汤，要把它切开来之后，才有办法用竹子把它撑开，对不对？有法度汤晒干，要晒多久？这有这哪是天气较好，它都爱滴四缸，啊，嘛爱四缸哦，爱晒好哒哒哒的对。对对对对，啊，咱才收起来放嘞，像安单哦，一大斤哦，1800块呢，1800呢。你讲真的假？讲真的啊，我袂骗你呢。六倍。哇，那真的是他们可能都不舍得自己吃哦。你都不爱自己吃吼？我不会啊，我嘛就家扛冲在吃，带咧无咧冲咧吃。啊，但这你拢无吃啊？你拢挂这嘛吼？你都无吃啦吼？你无吃啊？你做几有啦？有吃啦？有吃吼？绿岛人因为靠海吃海，所以制作章鱼干的做法早在日治时代之前就有了。从大海里抓回来的生章鱼，先将八只触角对半剖开，接下来要帮章鱼洗蓬蓬啦。俺做蛮吃洗的，蛮吃洗的啦。我那拖水头去啦。哎呀，哎呦，蛮吃拖水头去啦。拖水头去哦。挑啦，挑啦，挑啦。俺那用我水的，再够用。哦，哎呀，来啦。蛮吃。哎呀，这样就不会钻到脚底。要不要这样避免？这都爱洗好清洁。哎，洗好清洁，还修拢走出来哦。咱今嘛那底拍好较袂好心。哦，较袂好心哦。要抢啊未？慢吃。还要抢辛苦还是抢？抢吃啦！你要抢辛苦，你袂敢抢，朋友。绿岛限定的章鱼风筝，早期岛上家家户户都在晒章鱼，这可是绿岛独有的传统特色。而经过清洗的章鱼要怎么来个大变身呢？
你看他，你看他这样削哈，他把那个筷子削一削，因为他一个章鱼要整个撑开来之后，他对他的那个展开的那个体积啊，各方面的大小，他一定要了若指掌，所以他才能够知道说他要切多宽多大的一个筷子或者竹签，能够把它架起来。因为你如果不知道的话，你切太小，它也没摘，哦，它就没有办法弄起来。哦，好像要给它穿衣服一样。像是要给你穿衫，对不？刚才要给你穿衫啊，就把它架起来嘛。穿无水呢，穿无水是啊，那袂用。我来看看大姐怎么绑。这安好卷呢，吼，较袂扯啊，较袂搞乱。啊，无。哦，爱整理起就对了啦。要穿过去啦，它那个铁丝最好是从那个章鱼的那个肉那边这样穿过来哈，它比较不会跑掉了。哦，再把它架起来哈。因为它现在呢，它本身呢身体还是很有重量嘛。它如果说把它吊起来的话呢，吊起来我看会亏的。对，它身体才会展开来，不然它会挤成一坨在那边。你把它吊起来，它才能够呢让它身体展开来的姿势也比较漂亮，这样它晒起来呢比较均匀，都可以晒得到。我做在你放心，绝对好的。我跟你讲，真的啦，我跟你骗啦，真好，真好。安尼啦，安尼啦，好，安尼。你怎我看蛮看会通的，好，安尼咯，下咯，嗯。你看，我这摆了有够硬的啦，你这够空空的啦。我甲你讲，若是打来吼，我这条较好抽，啊，你这条歹抽。你看我这有点笨，为什么你知道？我唔在乎的。对啦，因为吼，其实说真的，我不应该把它放那么紧，放那么紧，这一段就晒不到了嘛。太黏住这里了，晒不到。本来这边，有啊，这边都晒得到，对不对？这生章鱼经过两到三周的风干日晒，就成了有浓浓海味的章鱼干。这可是无法出海捕鱼时餐桌上最美味的佳肴。不过现在的章鱼干料理在绿岛可是有钱想吃也买不到。大姐为了让我们尝尝章鱼干的美味，决定亲自下厨露一手。哇，光是闻到厨房飘出来的阵阵香气，会猪姐把豆腰啊啦！来绿岛，吹回猪。假章鱼，安尼对，嗯对，哇，你不只是会晒那个章鱼风筝，你还会做，嗯，还那样搞，这咱这都是青叶，青叶哦，青叶石鸡，这个是还没有去爬里头的啦，这也无爬里头，还没爬里头，啊，我爱先食这吼，爱先食这，我甲你讲，好，我这都是咸猪肉吼，咸猪肉，咸猪肉，咸猪肉，哎，这咸猪肉先用落先，啊，起来咱杀去，啊，再来炒青叶石鸡先。跟你讲，我这个厉害了。我要把三个都夹在一起，看到色香味俱全的，有辣椒。啊，这咱都配饭，还配饭哈。哇，来吃吃看。干么好吃？哦，那也搞，真好吃哈。哦，回煮鸡啊，好吃哎！哎，这不扒一口饭真的不行。哦，太享受了。哦，我跟你讲。这是类客家小炒，类似客家炒，但是呢，它有浓浓当地的绿藻风味，因为是回族菜啊。是恁今仔日来，嗯，特别来宾，阮只会讲炒这，真的。无这是拢一般是拢，咱若像嫁查某嫁娶新妇，才有用这菜。这是大菜哦，嗯，绿藻当地的大菜就对了。對，这炒法掺这炒法，记得啦，传出秘鲁来啦，真的配酒啊！我跟你叫查某讲秘鲁来哦。你讲话吼，大家要连接一点。你袂当讲我食这，你还叫我叫查某？无诶，我叫阮的查某管秘鲁来。叫查某管秘鲁来啦，好够好食啦！对，我跟你讲，晒成干的呢，口感更硬。比较嚼劲，所以呢是非常好的一种下酒菜。嗯，好，要不要这样子一盘？如果说真的，如果餐厅有的话，这样一盘要多少钱？这样，这一盘要千外块。啊你，千外块呢？嗯啊。哎，那这可能要很多人 share 一下哈，不然的话太贵了。
对不对？会夹袂起吼。你都是平常都没有在吃这个吗？有啦，有哦。嗯，那阿姐，阿你怎么又可以吃，又可以有带金项链？我看那没安呐，还有金耳环嘞吼。经过阳光加持的章鱼风筝，不只是绿岛人的传统海鲜美食，更是居民们勤俭不浪费的美德象征。有机会一定要安排一趟绿岛渔村小旅行，不只要玩出大自然，更要吃出绿岛味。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，福尔摩沙五花八门，跟着我的脚步，给你超乎想象的台湾 daily。